展大手笔举办数位科技游乐园陶喆蔡依林演唱会，新年的一开始将于2月4号晚间在台北小巨蛋举行翻天上市演唱会，并请到金牌主持人陶晶莹担任主持。陶喆表示，再次与九零合作，自己也不知道会产生什么火花。这一次会不会再有什么火花，我不晓得，要看看那一天。对，其实我也很久没有跟这个九零聊了，那这个最近在 MSN 上面也没有看到他。所以这个那天我想说我们应该很久没有见面了嘛，应该也会蛮开心的。对，所以会想亲吗？目前的心情应该还好吧。对，我跟他好朋友了。对对对对，讲到这，有媒体称陶喆和蔡依林合唱的这首《明天我要嫁给你》曲风与陶爸爸早年创造的作品非常的相似，陶喆也表示非常的赞同。不知道陶爸爸和小燕姐合唱这首歌会有什么不同的感觉呢？是Jolene，蔡依林在那个演唱会的当中，2月4号也会一起这个合唱对唱我们的那一首《今天你要嫁给我》啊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其实还蛮好玩的，在这个过年前呢，可以有这样子的一个蛮有趣味的一个活动的。对，因为上次跟这样子的感觉，其实这首歌写出来了之后呢，这个不只是小燕姐讲，还有其他的一些朋友这样说啊，我爸自己都有说，他这首歌啊，就是我给你的那种遗传，我给你的那种灵感而去写的。那我当然也只能够承认了。我说，哎，对对对对，爸爸，这首歌是你给我的灵感，因为这歌其实有点诙谐，又可以说也是蛮正面的。那我爸之前的一些，比如说他的一些歌曲啦，也都是很正面的一些讯息啊等等。所以我觉得绝对是有我爸爸的一些影响在这首歌当中的。嗯，比较期待是我爸爸不会忘歌词，那这一点也是我爸爸这个遗传给我的，就是很容易忘歌词。那我希望我爸爸可以有个很好的一个演出。那我觉得小燕姐呢，其实也不要受到我爸太多的影响，因为我爸爸常常会喜欢去这个调侃小燕姐的这个歌声，所以我希望我爸爸会为小燕姐加油，为他们两位都加油。